没事没事，能被美女撞到，是我的荣幸才是呢。你也是来参加酒会的吗？我只是个小人物，没有资格参会。我是陪朋友来的。<笑>那我要谢谢你那位朋友才是啊，让我荣幸的能见到大美女。红色很配你，让人眼前一亮。这里美女如云，我又算什么？什么？并没有吧。 我怎么好像只看到一位呢？可不可以请大美女到那边坐一坐？好。